正因为风台的外围环流甲东北季风的强迫效应的影响，依然是着大水雨。早暗所有的连外道路是拢无法度行，上严重的所在水淹一层楼悬哦。有民众是讲唔捌看过雨落遮尔大，国军嘛来协助救灾。雨落未停，水已经淹甲路拢看袂到，路边的变电箱敢若是因为淹水小到，真“砰”一声真大声，规条路的电火拢熄去。防护风台外围环流，佮加东北季风的强迫效应，宜兰地区的雨正惊人，所1点钟的雨量超过120毫米，真侪所在水淹到腰遮悬，连救护车拢掉在半路。快点过腰了，赶快出来！水愈淹愈悬，消防人员用手轮船把人救出来。行动无方便的10大人是由消防人员挨出来。到8日暗10点半，已经救援27个人，撤离112个人，总共139个人伫咧所电工所灭大水。偌久唔捌拄过这么大哦！照顾你一下子水就跑出来了啊，回到客厅了啦，也是有一点紧张，也会怕啊。所对外路拢淹水，要救援真困难。开船呢？南洋隧道，看你去开船。所店长李明铁讲，规个所市区这么强要变做一个孤岛，有的所在水淹到1层楼悬。我们对外的道路其实都已经淹水了，车辆也没有办法进出，因为整个苏澳溪的这个溪水暴涨我们阿里史抽水站一直抽水，可是还是没有办法把这个水位降低。路拢淹水无法度行，民众是赶紧避到2楼去哩。军方派 AAV 2车突击车来救。气象署讲，风台的暴风圈已经进入南部的陆地，有可能伫咧拜三晚暗左右登陆屏东，会继续观察风台减弱的程度，决定解除警报的时间。气象署讲，宜兰的雨会慢慢愈来愈细，不过伫拜三台东地区雨会较明显，抑个面北的基隆北海岸也会注意雨会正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